接下来是右手。情况似乎还可以，不过还是小心行事，明白吗？我知道了。对了，师傅，我还没拿到今天的寻灵路线图。今天的路程很远，你就不要跟我一起去了，而且还可能会有那些东西出现在这条路线上。我明明也有神之眼，却没办法帮上什么忙。别说这种话，这不是你现在应该考虑的事。啊，你们来了，身体感觉还好吗？对，既然留在这里，我们也想稍微找点事情做。你们是这种闲不下来的类型吗？好吧，既然这样，今天就让柯来带你们去化成国南边巡视吧。如果你们对体力有信心，7天神像的清洁也交给你们了。提纳里先生，我们已经准备完毕了，马上就来。我们先出发去林子里了，剩下的事就让柯来跟你们说明吧。是，交给我吧。柯来，我们今天都要做些什么？刚才提那里说要清洁7天神像，但我没想到这也算巡灵员的工作呀。其实巡灵员的工作内容很广，检查道路状况，维护林间设施，排除火灾隐患，为旅客居民提供帮助。如果是师傅的话，还经常要去处理与林中危险的区域。在我们到达7天神像前，先检查一下沿途的路灯吧。开蒙，旅行者，我们走这边。我来检查路灯就好，你们可以帮我看看附近有没有什么异常。这2盏灯没有问题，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啊，这盏灯有些松动了，让我记录下来。好，这盏灯也没有问题。飞比跑快吧？7天神像就在那块巨大的岩石上面。你们之前从这条路过来的时候，应该已经看到它了。位置是不是有点高？如果你觉得爬上去比较勉强，不打扫也没关系，师傅不会介意的。是吗？那就交给你啦。神像附近的空间很小，你在上面要小心一点。我也和你一起上去吧，我可以帮你打扫比较高的地方。对了，克莱，你知道草神是位什么样的神吗？你是问大慈树王还是小吉祥草王？哎，大慈树王。哦，难道说这是前代草神的名字？对，大慈树王是须弥的初代草神大人，他创造了雨林，在沙漠边缘建起防沙壁，大家这才获得了安宁的生活。在须弥人眼里，他是智慧、仁慈与无所不能的象征，但他却在几百年前的灾难中消失了。我听师傅说，后来贤者们找到了新生的草神大人，将他接回了须弥。为了庆祝神明的失而复得，贤者们就以小吉祥草王称呼他，并让他居住在净善宫里。那然后呢？然后，我也不太清楚了。哎，你也不清楚吗？难道说克拉你并不是须弥人？不，我是须弥人没错，不过是因为我们是陌生人，有些事情不方便说嘛。如果真是这样也没关系，你不用在意。不，你们误会了，我不是在隐瞒什么。况且你们对我来说也不算是陌生人。那个，你们也认识安博对吧？等等，你说的难道是？对，就是他。
我之前在蒙德待过一段时间，当时得到了安博很多帮助，说是他改变了我也不为过。安博他真的很厉害，热爱生活，有正义感，不仅充满行动力，也非常善解人意，总是能像一团火一样照亮别人。在我看来，他是最适合做侦察骑士的人，因为几乎每个踏入蒙德的人都会先遇到他，然后被他的热情感染，爱上那片土地。虽然总觉得侦察骑士的工作目的并不是这样，不过我已经十分深刻的感觉到了，看来你真的很喜欢安博。不好意思，刚才我好像说了一些奇怪的话。嘿嘿，没关系啦，知道你是安博的朋友后，感觉一下子和你亲近了不少呢。不过你是怎么知道我们也认识安博的？是这样的，我回到须弥之后，也一直和安博保持着书信联系。他在信里讲过蒙德城遭到飞龙袭击的事，说有一个金发的旅行者和漂浮的伙伴帮忙化解了危机。所以昨天一见到你们，我就认出你们了。不过当时因为旅行者刚从昏迷中醒来，我就没好意思提起这件事。原来是这样呀。所以请你们放心，我绝对是信任你们的。我也想多告诉你们一些草神大人的事，但我很长时间都没在须弥生活，而且也没读过什么书，不好意思。没关系啦，你刚才告诉我们的情报也很有价值，毕竟我们之前连大慈树王、净山宫什么的都没听说过呢。能帮上一点忙就好。不过，你们为什么要打听草神的消息啊？哦，原来如此。谢谢你们愿意告诉我这些。不用客气，毕竟我们是朋友呀，对吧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去上面清洁神像吧。辛苦你们了。我去前面检查一下遮雨棚的情况，等会儿我们就在这附近汇合吧。我不太擅长攀爬，神像的清洁就交给你们啦。我去检查一下前面的设施，完工之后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能和我再多聊聊吗？之前没怎么仔细观察，现在我才发现，这座神像雕刻出的神明身材很小巧的样子。你说他究竟是大慈树王还是小吉祥草王？看这座神像的模样，倒是和这个名字挺相称的。算了，关于他们的事情，我们以后总会打听到的。我们来清洁神像吧，我飞到上面去，你就负责擦下面好啦。神像已经清洁干净了，我们下去和克莱会合吧。飞比跑快。克莱，我们回来啦！辛苦了，你们爬上爬下一定累了吧？我们就在这里休息一会儿吧。我带了水和食物来。好耶，是什么好吃的呀？有什么关系嘛？克莱又不是外人。再说了，食客的热情可是对厨师最好的赞美呢。今天我带来的是一种巡林员常吃的便携食物，叫做口袋饼，不知道合不合你们的胃口。糟了，掉在地上了！没事没事，我在食物外面包了好几层油纸，应该没有弄脏。刚才真是吓死我了。真是太好吃了！克莱，你的厨艺真好。
好你之前把每块饼都仔细包了起来，要不然我肯定会心疼的晚上连觉都睡不着了。这也太夸张了吧！不过既然你们喜欢，下次我给你们抄一份食谱吧。放心，我会把烹饪要点写上，你们很快就能学会的。谢谢你，克莱。嘿嘿，真难想象像你这么认真的人，竟然也会有毛手毛脚的时候。可能是有那么一点吧。不过缇娜里对你是不是管得太严了一点？东西都不让你碰。我也偶尔会在飞的时候碰到桌上的东西，但他从来不会怪我，毕竟谁都会有不小心的时候嘛。不是这样的。如果你们和师傅相处的时间更长一点，就会发现他其实是个很好的人。我听前辈们说，师傅来自一个很古老神秘的种族，他们一族都很聪明，大多有些孤僻，但师傅却是个很热心肠的人。对了，你们知道教令院吗？好像是叫做生什么派来着。总之，因为师傅对植物很有研究，那个学院的贤者还好几次写信来，让他到教令院去任职。不过却被师傅以须弥城太嘈杂，对耳朵不好为由拒绝了。对吧？我也是这么觉得。总而言之，师傅明明可以去教令院，却还是做了巡灵官，每天都在为雨林的居民们提供帮助，也会教给下属们各种知识。就连口袋饼的做法也是师傅教给我的。真的吗？这我倒是完全没想到。不过这么说来，昨天缇娜里发现你晕倒后，倒是二话不说就对你实施救治，也是他把你背回化成锅的。不过我还是觉得有点不爽，因为他整整一路上都在拼命数落我呀。真不好意思，这件事可能是师傅不太对，因为派蒙当时不停在喊怎么办，他是不是要死了？怎么劝都没用，把师傅给惹毛了。喂，可恶！你不要笑啊，我还不都是因为关心你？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连克莱也……气死我了！我要报复你们，看我把你们的脑袋都揉成鸟窝！别碰我！克莱，对不起，那个我不是故意的。我刚才不是这样的，不是的。克莱，你还好吗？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没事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刚才吓了你们一跳吧？对了，时间已经不早了，我们赶快回化成锅去吧。师傅他们也该回来了。刚才到底怎么了？克莱他不要紧吧？他走得可真快，现在都已经看不见了。呀嘿！旅行者，你们回来了。你好，请问你看到克莱了吗？克莱啊，刚才看见他回房间去了。这样啊，看来我们只能明天再去找他了。昨天我想了一个晚上，也没有想通克莱他到底怎么了。不知道他现在心情好点没有？我们去看看他吧。